怕我干嘛？你今天的问题变多了。什么？这是好事，说明你开始对我感兴趣了。今晚你就睡这儿吧，床单和被罩全都是新换的。小轩还是不肯开门。如果你不介意的话，就穿我的睡衣吧。嗯，都是干净的。不用了，这太麻烦了，不合适。你是怕尺寸不对，还是你打算？我觉得肯定特别合适，谢谢您大夫。其实你不用不好意思，我在医院值班的时候连地上都睡过，睡一晚沙发没什么。好了，你赶紧休息吧。宁大夫，那个，我想洗个澡。我带你去。热水在这边，水温比较热，小心烫到。如果你想要泡澡的话，这边还有小璇囤的泡澡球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给。宁大夫用的洗衣液味道还挺好闻，好像还有香水味。哎呀，你又在乱想什么？赶紧睡觉。